我勒个懂！寻宝队除了明天上线的好蛋来超市地图外，还有新道具泡泡枪，但小黄还可以换装扮了，让我们去看看有什么新变化。我勒个懂，可以自由搭配，也太可爱了吧！还有新的待机动作，匹配这里看到还可以切换地图，现在只有古堡一张地图，等明天好蛋来超市上线就可以任意选择一张地图了。带上一个泡泡枪，我勒个吹泡泡，这也太好玩了吧！我不行了，我勒个小象多多嘛！图书馆这还多了一个诡异的小绿灯，而且地图里面整体都变暗了些。开宝箱开出小金，还会有一点小音效。开出大金，极度舒适的大音效。结算画面，每个人手里还会拿上一个自己摸的宝物。这寻宝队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快叫上你的蛋搭子，一起来玩寻宝队吧！